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光影流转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功夫里的蟾蜍功真的能飞；二、变形金刚，擎天柱的声音竟是咳嗽变声；三、西游记里的美猴王，孙悟空的尾巴是谁的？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功夫里的蟾蜍功真的能飞。功夫是一部由周星驰主演和导演的电影，他以其独特的幽默风格和对传统武侠片的戏仿而闻名。在这部电影中，有一种虚构的武功叫做蟾蜍功，它允许练习者像蟾蜍一样跳跃，甚至能够飞行。当然，这是一种极度夸张的表现手法，用来增加电影的娱乐性和戏剧张力。现实中，没有任何武术技巧或内功心法能够让人像电影中那样飞行。武术的实践是建立在人体的生理条件和物理定律之上的，而飞行则违反了地心引力等自然法则。然而，这种夸张的表现在武侠小说和电影中非常常见，他们创造了一个奇幻的世界，让观众能够暂时逃离现实，体验超乎寻常的冒险和英雄事迹。蟾蜍功的概念可能是受到了中国古代神话和传说的启发。在这些故事中，修炼者通过苦行和修炼可以达到超凡脱俗的境界，甚至能够飞天遁地。这些故事反映了人类对超越自身极限的渴望和对自由的追求。周星驰的功夫以其独特的方式将这种渴望转化为了一种视觉上的享受。电影中的蟾蜍功虽然在现实中无法实现，但它却为观众提供了一种逃避现实、体验不可能成为可能的机会。这种幽默和夸张的手法也是周星驰电影的一大特色，让他的作品不仅仅是武术动作片，更是充满创意和想象力的艺术创作。所以，下次当你看到电影中的角色展示出超凡脱俗的武功时，不妨放松一下，享受这场视觉盛宴，而不是试图在现实中寻找蟾蜍功的秘籍。毕竟，有时候电影就是为了让我们相信那些在现实中不可能发生的奇迹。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变形金刚，擎天柱的声音竟是咳嗽变声。各位同学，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非常有趣的话题，变形金刚中擎天柱的声音是如何诞生的。首先，我们得知道，擎天柱不仅仅是一辆卡车的变形机器人，它在变形金刚的世界里是正义、勇敢和领导力的化身。但你们知道吗？这位机器人领袖的声音竟然源于一个咳嗽变声的小插曲。故事是这样的，配音演员彼得·库伦 （Peter Cullen） 在为擎天柱配音的时候，原本的设想是一个深沉有力的声音，充满英雄气概。然而，在录音的一天，库伦不小心咳嗽了一下，这时他的声带意外地产生了一种特别的沙哑感。这个意外的声音效果让在场的制作人员眼前一亮，他们想，这不就是我们要找的擎天柱的声音吗？一个英雄在经历无数战斗和挑战后，声音中带着沧桑，却依然坚定有力。这种声音更加贴近擎天柱这个角色，既有力量感，又透露出经历风霜的深度。于是，库伦开始有意识地模仿那次咳嗽后的声音效果，通过调整呼吸和声带的张力，最终塑造出了我们今天所熟知的擎天柱声音。这个声音不仅成为了变形金刚系列中最具标志性的声音之一，也让库伦本人成为了配音界的传奇人物。所以，同学们，下次当你们听到擎天柱那句经典台词 Autobots roll out 汽车人出发时，不妨想一想，这背后不仅是一段有趣的制作轶事，更是一个关于如何将意外转化为创造力的小故事。记住，有时候伟大的创意往往来自于最不经意的瞬间。咳嗽也许会打扰我们的日常生活，但在擎天柱的世界里，它却意外地成就了一个时代的声音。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西游记》里的美猴王，孙悟空的尾巴是谁的？《西游记》中的美猴王孙悟空，这位花果山水帘洞的至尊，自称齐天大圣，是中国古典文学中最为人熟知的神话人物之一。他的形象活泼、机智、勇敢，而且拥有72变的神通和一根可以随心所欲变化大小的金箍棒。但是，关于他的尾巴，却是一个颇具幽默色彩的话题。首先，我们得明确一点，在《西游记》的描述中，孙悟空确实是有尾巴的。他毕竟是一只猴子，尾巴是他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但是，如果我们要追问孙悟空的尾巴是谁的，那么答案可能会出人意料。他既是孙悟空的一部分，又似乎有着自己的个性。在《西游记》的故事中，孙悟空的尾巴并没有被赋予太多的个性或者独立行动的描写，它更多的是作为孙悟空形象的一部分出现。然而，如果我们以一种幽默和想象的角度来看待这个问题，我们可以发现孙悟空的尾巴其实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存在。想象一下，
如果孙悟空的尾巴有自己的意识，那么他可能会是这样的一个角色，在孙悟空大闹天宫的时候，尾巴可能是他的秘密武器，帮助他在战斗中保持平衡，甚至在他72变中变成各种工具或武器。在孙悟空修炼成仙的漫长岁月里，尾巴可能是他孤独时的伴侣，陪他度过无数寂寞的日夜。而在取经的路上，尾巴可能是他的警觉器，时刻提醒他注意周围的妖魔鬼怪。不过，这些都是我们基于孙悟空这个形象的幽默想象。在原著中，孙悟空的尾巴并没有被特别强调，它只是他作为猴子身份的一个自然部分。但这并不妨碍我们在欣赏这部古典名著的同时，发挥一点想象力，给孙悟空的尾巴赋予更多的故事和情感。总之，孙悟空的尾巴是他的，但在我们的想象中，他可以是任何人的，甚至可以是一个独立的角色，为《西游记》这部伟大的古典文学作品增添更多的趣味和色彩。谢谢小六子的介绍。总结一下，电影和文学作品中的虚构元素，如功夫中的蟾蜍功、变形金刚中擎天柱的声音和西游记中孙悟空的尾巴，都是创作者为了增加娱乐性和想象力而创造的。虽然这些元素在现实中是不可能存在的，但他们给观众带来了一种逃离现实、体验奇幻世界的机会。我们在欣赏这些作品时，不要太过计较真实性，而是放松心情，享受创作者带给我们的视觉盛宴和想象力的奇妙。最后，我想问问大家，你们对这些虚构元素有什么样的想法呢？谢谢大家收看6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